速了，但是我还是被后面追撞了。代步车就是要这样整理才会物超所值。怎么样整理呢？其实 Hanson 哥店里大概有7、8台的代步车，我们平常都会借客人。但是代步车这种车一回来，我们就是直接拆空，该健检的安全性我们帮他做健检，该换的耗材我们全部都一次更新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只有几个理念：第一，我借客人的车，我不希望过路；二，我希望我在骑乘的时候超车要超过去；最后一点最重要，刹车一定要刹得住。遇到一场车祸，不就还好我刹车够力。刚好刹住了，所以你们觉得重不重要？黑神哥很多店里的车也因为这样子借客人代步就被客人买走，所以你们问我说车子该怎么整理？安全性不要顾路，耗材一并分析。你是否也好奇到底多少里程该保养什么？如果你也想知道，下面留言黑神哥，我私讯跟你说。